中国姓氏地图共有85页，底线赵姓的血缘祖先是上古时期五帝之一少昊今天氏。传说少昊的女儿女修因吞玄鸟卵而生高陶。高陶的第十四世孙造父周穆王就赐给造父赵成在今山西洪桐作为封邑，造父的后世子孙以封邑赵成作为姓氏，形成赵姓。FITOTO16 所用汉字依照笔画数递增排序共3600多字。